有点不信黄哥。话说这个铜壶很神奇，能召唤出意想不到的东西。罪犯对他一阵摩擦，房子开始震动。这可把罪犯乐得不行，用单身60年手速再次摩擦，果然房子开始地震，地面突然裂开，一辆钻探机冲出地面。更可怕的是，钻探机上站着警长社会王。罪犯们当即傻眼，本想召唤精灵，没想到召唤出了警长，当即拿出枪对社皇就是一枪。王哥一个侧身躲过子弹，身后的罪犯躺了枪，随即社皇开了疾走，灵活走位躲过几十颗子弹，拿起钉枪抬手打掉一个罪犯手里的枪，在木板上疯狂摩擦走位，一个大劈叉将钉枪塞进裤裆，迅速射击撂挺一个罪犯，将一个罪犯钉在桌子上。他的强大战斗力惹怒了罪犯大哥，拿出喷子攻击他迅速分身躲过喷子子弹，一个闪现接近罪犯，开始肉搏战，双腿变成小马达，一脚锁住罪犯的喉，将罪犯摁在墙上。罪犯不服，用酒精炸他裤裆，他一用力承受所有伤害，那一点也没受伤，一耳巴子将罪犯扔在墙上，在罪犯裤裆下钉上匕首。这下罪犯们发了狠，掏出弯刀包围了他，他也不怂，拿出双截棍瞬间打出成吨伤害，罪犯们飞出3米，失去了战斗力。这时罪犯大哥爆发怒气，一头撞碎大腿粗的木桩，摁着他疯狂攻击，他假装被打懵，根本不还手。罪犯大哥来了劲，用出所有技能，3秒就没了蓝，结果抬头一看，自己打了个寂寞，一点伤害也没有，被社皇一头撞晕。20几个罪犯被顺利逮捕，周围的人给社皇送来西瓜椰子，他吃饱喝足后闲着没事儿，开始唱歌跳舞，一边跳舞一边发大招，一巴掌震裂地面，嘴里还开始吐火，看来这哥们儿最近比较上火。正当他吃饱了撑的以为没事儿时，一个可怜女孩突然来到警局，说有一群坏人囚禁了很多女孩，非常可恶。社皇的弟弟二嘎子一听瞬间发火，带着女孩来到坏人老巢，不料对面全是壮汉，二嘎子战斗力不行，压根干不过。这边二嘎子刚要认怂，社皇骑着摩托车赶来，只见他加足油门潇洒下车，用摩托车砸飞几个壮汉，掏出手枪一顿输出，打爆所有车胎，壮汉们立刻对他发动攻击，他一脚上去把一个壮汉踢出被动，托马斯大回旋，又一脚补上去让壮汉鸡飞蛋打，其他壮汉扑上来被他3下5除2全都撂倒。这时坏人女头目五花肉出了场，对他一顿猛怼，他告诉五花肉自己从来不打女人，话音刚落，一耳巴子扇在五花肉脸上，五花肉也发了火，说你丫有能耐再扇一耳巴子试试。社皇一听这要求还挺奇特，上去又是一耳巴子，五花肉瞬间认怂，只能投降，被抓进警局。而另一边，五花肉背后大哥听到消息，派律师保释五花肉等人。这个大哥可不得了，人称凶残哥，最喜欢用仇人的尸体做肥料，在花园里种花，那是凶狠无比，无人敢惹。他派律师去保释小弟，本以为能顺利救出小弟，不料警长社皇很豪横，根本不放人，律师只能让社皇和他视频通话。两人一见面都瞬间怒火攻了心，因为两人是不死不休的大仇人。原来在8年前，凶残哥还是个杀手，到处猎杀目标，在一次执行任务时被车撞飞，路过的护士好心姐将他送进医院给他治伤，他瞬间爱上了好心姐，康复后准备了一大堆婚纱礼服，准备去好心姐家里提亲，不料好心姐早有了婚约，未婚夫正是年轻帅气的小伙社会王。而且社皇不让好心姐父母拿彩礼，反而要给好心姐彩礼，这让好心姐的父母很开心。更关键的是，社皇和好心姐两人非常相爱，社皇为了攒够彩礼，带着弟弟二嘎子冲进罪犯老巢，只见王哥相当凶残，一个闪现控制了罪犯大哥，罪犯大哥也是豪横，威胁社会王说你有能耐对我输出。王哥也不废话，拿起圆珠笔对着罪犯大哥的屁股疯狂一捅，罪犯大哥瞬间菊花残，只能认怂，按照社皇的命令让一群罪犯相互殴打对方，罪犯们只得听话，相互输出，都失去了战斗力。更淘气的是，社皇在罪犯大哥的脖子上写上自己名字，拿着罪犯的钱布置了一个豪华婚礼现场，准备迎娶好心姐。恰好此时凶残哥看到社皇和好心姐卿卿我我，彻底心碎，一口气喝了300斤老陈醋，回到老巢召集一群手下烧掉所有婚纱，要疯狂报复社会王。在结婚前一晚，他派
小弟绑架了好心姐全家，将好心姐的父母捆在柱子上，把好心姐吊在大树上，一刀将好心姐的父亲截了过，拍下视频给了社会王，让社皇到现场救好心姐。社皇也是不怂，开了闪现来到凶残哥老巢，冲上来就是一个大招，一分钟时间撂挺了十几个壮汉，凶残哥立刻派出其他手下包围了他，结果被他疯狂输出全都截了过。凶残哥瞬间发火，拿着刀结果了好心姐的母亲。不得不说，这哥们儿是个狠人，娶不到媳妇儿就杀人家未来丈母娘，这你丫注定单身一辈子。社皇一看丈母娘没了气，那是开心到不行，心想这次能省不少彩礼，流出了激动的泪水。不料凶残哥看出了他的想法，对他一阵嘲讽，说丈母娘没了，媳妇儿我也给你省了，拿着刀就要结果好心姐。社皇求凶残哥饶好心姐一命，毕竟娶个媳妇儿不容易。凶残哥立刻派出手下对社皇发动了攻击，社会王不敢还手，被一顿输出，瞬间残了血，彻底失去战斗力。但凶残哥很心黑，他得不到的东西别人也不能得到，将好心姐拉到空中扔下悬崖。社皇迅速闪现想救好心姐一命，却晚了一步，好心姐掉下悬崖没了气。这时警察赶来，将社皇当成凶手关进了监狱。在监狱里他仍旧豪横无比，一人打服所有罪犯，成了监狱大哥。监狱长发现他是个人才，而且是被陷害入的狱，于是监狱长用内部渠道让他上了警校，要将他训练成超级警长。他也是不负众望，在警校里疯狂训练，提升战斗力。两年后他脱胎换骨，成了超级开挂警长。他开着车找到凶残哥，那一顿疯狂输出将凶残哥追杀到了悬崖边。凶残哥毕竟凶残，要和他硬刚，两人一脚地板流玩起了碰碰车，然后穿过挡风玻璃开始相互输出。看来这些车玻璃肯定不是从咱们中国进口的。由于社皇开挂成了警长，战斗力那疯狂暴涨，凶残哥根本打不过他，被他一脚踢回了车里，腿卡在了排气筒上，压根动不了。王哥也不客气，腰子猛一用力，抬起两吨重的汽车，带着凶残哥一起扔下了悬崖。至此社皇报仇结束，但他想不到的是凶残哥并没有嗝屁，而是活了下来，经过半年的养精蓄锐还成了黑帮大哥。两人再次见面，这次仍旧是不死不休。社皇的媳妇儿很害怕，劝他为了家人的安全不要和凶残哥硬刚，他为了家人的安全只能同意，但凶残哥却不罢手。漆黑深夜，一群壮汉闯入社皇家里，追杀社皇的媳妇儿和儿子。正当两人害怕时，社皇及时赶到，但他并没有动手，而是硬扛壮汉的伤害，因为他不能违背对妻子的承诺。这时妻子改变了态度，让他结果这群人，这一下他瞬间解开封印，释放出强大战斗力，一脚踢废一个壮汉，抬手接住对方扔来的手电筒砸晕一个壮汉，双手一用力举起两个壮汉扔在地上。壮汉们抄起大腿粗的木头对他疯狂攻击，但他皮糙肉厚，防御力极高，木头瞬间碎成渣渣。然后他又是一阵疯狂输出，结果了好几个壮汉。壮汉们一看打不过他，派人要绑架他的媳妇儿。他一个闪现上去，猛一用力，壮汉和车门飞上了天，一群壮汉彻底被打败。手下失败之后，凶残哥发现正面硬刚自己打不过社会王，于是收买了社皇的弟弟二嘎子，并承诺让二嘎子发大财。二嘎子当即同意在警局里开始打压社会王，当着所有人的面对社皇就是一耳巴子，把社皇打得一脸蒙圈。随后的日子里，二嘎子变得肆无忌惮，给凶残哥送了不少情报，还让社皇的媳妇儿受了伤。更可恶的是，凶残哥在医院里嘲讽社会王，说自己会继续找社皇的麻烦。社皇也发现必须解决凶残哥，不然自己很难太平。这天社皇接到消息说凶残哥要运送十个亿的黑钱，他立刻出击打晕货车司机，抢走十个亿的黑钱，将这些钱送给了所有警察，收买了所有警方力量。随即他支开所有警用力量，绑架了凶残哥背后的大领导，并威胁大领导说出了凶残哥犯的罪，拍成视频发送给凶残哥。凶残哥看后那是生气到不行，找到大领导那是三刀六洞送大领导投了胎，而他所做的一切都被摄像头录了下来，成了证据。更厉害的是，社皇带着一群人挖开了凶残哥的花园，不过凶残哥提前得到了消息，转移走了尸体，派出手下绑架了社皇的媳妇儿。二嘎子也被摁着一顿狠揍，捆在了吊车上。原来二嘎子是故意投靠凶残哥，收集凶残哥的犯罪资料，为了救媳妇儿和弟弟二嘎子，社皇只能只身来到凶残哥的老巢。只见凶残哥准备了1000个小弟，要彻底解决社会王，但再多的小弟也顶不过社皇30年的脚气。只见社皇一脚踩在地上，脚气爆发，周围1公里内瞬间地动
井善遥，秀才哥的1000个小弟倒地960个，剩下的40个还想保护秀才哥，结果王哥再次释放脚气，脚气被点燃，周围的汽车全部炸上了天，剩下的40个小弟也都没了气。随即圣皇和凶残哥开始了肉搏，一个闪现上去打出成吨伤害，凶残哥瞬间受伤，但凶残哥毕竟凶残，拿起两头毛甩向社会王，圣皇一个平躺躲过攻击，凶残哥趁机拆下汽车排气筒，冒着烟一顿输出，又拿起一块板砖对着圣皇的脸一板砖，然后迅速出击刺穿圣皇的腰子。经过一场大战，圣皇的怒气值终于爆满，瞬间释放大招踩碎凶残哥的脚，体内杀气爆发，周围的土地迅速波动，一拳打飞凶残哥，拿起地上的铁链一个猛甩，将凶残哥打成残血，随即拿起大铁锤对凶残哥的人蝎子一顿猛砸，那是骨肉分离，入口即化，又拿起大铁锹砸在凶残哥脸上，最后用出铁锹滑铲将凶残哥彻底结果，至此一代杀手凶残哥就此终结。圣皇救下妻子和弟弟，顺利回了家，从此凶残哥过上了等着投胎转世再找圣皇麻烦的无法描述的快乐生活。全剧中这部电影是无畏警官系列最后一部，与前两部不同的是，影片告诉了观众男主当警长的真正原因是为了给未婚妻复仇，片中仍是开挂节奏，打斗相当华丽。另外如果你遇到了像凶残哥这样的人，你会咋办呢？在评论区告诉荒哥你的想法，要是荒哥的话，就让他把打男主的排气筒给我，里面的催化剂卖废品很值钱。好了，今天电影到就结束了，记得评论点赞收藏关注大荒电影，我们下期再见。